当萧炎面对一堆至尊强者之时，他脸上竟浮现出一抹兴奋的笑容。书接上回，在辽阔的平原上，一道白衫身影急速掠过高空，在其身后有着4道身影紧追不舍。突然，一黑袍青年瞬间出现在了刘天荒面前。至尊！刘天荒惊异道，他能感觉到一股可怕到令天地颤抖的力量从那黑袍青年体内缓缓传出，而这突然出现的黑袍青年正是萧炎。此时刘天荒本能地将体内的灵气完全释放，但他清楚自己仅拥有神魄境的实力，在真正的至尊面前根本无法抗衡。我帮你清理追你的那些人，你让我看你体内的一个东西。萧炎目光锁定着刘天荒，轻声道。听得此话，后者紧绷的身体方才稍微放松了些，意识到这位黑袍青年似乎并不打算置他于死地。你想看什么？刘天荒疑惑地看着萧炎，不明白自己身上有何值得这位至尊出手相助的东西。突然空气中传来破空声，只见那4道身影迅速出现，围住了刘天荒和萧炎。萧炎扫了这4人一眼，发现他们中最弱者也达到了2重神魄顶峰的实力，最强者更是触及至尊境界，联手起来至尊之下几乎无人能敌。而那追踪而来的4人也是察觉到了萧炎，那从其体内弥漫而出的力量令得他们面色大变。至尊强者！一名黄袍男子惊叫了一声，随即他们迅速散开。然而就在他们刚撤退不远之时，周围空间剧烈颤动起来，紧接着一道空间囚笼将他们4人困在其中。不远处，萧炎缓缓抬起手，竟是失望地摇了摇头，感叹这个世界的空间稳定性远超斗气大陆。在斗气大陆，他能轻易撕裂虚空，而在这里却只能施展空间囚笼。阁下是谁？这是想与我们天庄为敌吗？一名被困的男子战战兢兢地道。天庄？对于刚来到大千世界的萧炎，这里的势力他根本不了解，这所谓的天庄对他而言也是陌生的。我们刚在交易阁换得了一件绝品灵器，没想到被这小子偷走。另一名男子补充。听得此话，那刘天荒急忙回应道，这件绝品灵器原本就属于我们六玄门，现在我只是取回属于我们的东西，一旦我回到六玄门领地，看你们还能如何嚣张。随后转向萧炎说，虽不知道您的来历，但您今天的帮助我六玄门铭记于心。小子，虽不知道你是谁，但如果你得罪了我们天庄，恐怕那后果你可承受不起。一名被困在空间囚牢中的男子威胁道。闻言，萧炎心中顿时涌起了一股冷意，我很讨厌被人威胁的感觉啊。话音落下，只见萧炎缓缓抬起手朝那4人点去，同时一道低喝之声也是响彻天地。黄泉指！一道蕴含毁灭之力的巨大手指撕裂云层，就连周围的空间都是被生生扭曲而去。请阁下手下留情。就在此时，突然一道洪亮的声音响起，旋即一道光芒从远处划过天际，挡在了那恐怖的黄泉指下。随即一拳轰出，一股与萧炎旗鼓相当的气息从那光影中散发出来，惊人的冲击力瞬间将方圆万丈大地瞬间塌陷而去。天空中，萧炎望着这名棕衣男子，目光微微一挪，因为他感受到对方身上的气息竟然是一位6品至尊庄主。那4名黄袍男子一见棕袍男子现身，立刻露出了狂喜之色，如同找到了救命稻草般急切呼救。你们怎么惹上了这样一个强者？棕袍男子瞥了他们一眼，随即转向萧炎道，不知阁下来自何方？他审视着萧炎，面露惊异之色。显然萧炎年轻的外表与他那6品至尊的强大实力形成了鲜明对比，令人不得不对他的天赋感到震惊。不知道。萧炎这一毫不掩饰的回答让棕袍男子心中一惊，随即愤怒涌上心头。萧炎的态度显然没有将他放在眼里，作为同为6品至尊的强者，这位黑袍青年的轻视让他难以接受。虽然我不清楚你隶属于哪个势力，但你应当知道，这里是洛神族的地盘，也是西道大陆，并非你背后的势力可以横行的地方。本一是好言相谈，却没想到你竟然如此轻视他人。今日我就代替你的长辈教训教训你。天庄庄主的话语落下，周围的氛围瞬间变得沉重下来，方圆数万里的大地与空气似乎都在颤抖。随即其身后的空间泛起层层涟漪，5道身影从虚空中缓步走出，站在了他的身后。这5人中实力最弱的也是3品至尊，最强的达到5品，加上天庄庄主，他们的阵容强大到足以让7品至尊都退避三舍。然而萧炎面对这些强者并没有丝毫退缩的意思，甚至其脸上竟浮现出一抹兴奋的笑容。不好意思啊，我背后并没有什么强大的势力。萧炎双手缓缓伸出，食指间各自升腾起不同颜色的火焰，一股毁灭性的波动四散开来。自从数十年前在斗气大陆与魂天地交战后，萧炎这些年来一直沉浸在无休止的修炼中，这对于他这个习惯于在战斗中成长的人来说，无疑是一种巨大的压抑。这一刻，萧炎才真切地感受到，成为无敌强者同时也伴随着深深的寂寞。这份压抑终于在大千世界找到了释放的途径。只见萧炎右手5指缓缓合拢，那些原本分别燃烧在各个指间的异彩火焰开始相互缠绕融合，转瞬间，一朵仅有指甲般大小的青蓝色火莲出现，散发着毁灭性的强大波动。快退！不知为何，看到萧炎凝聚出这朵细小精美的火焰，天庄庄主心中顿时升起了一股强烈的危机感。随着他的警告发出，那5位至尊强者迅速分散，向着周围急速逃出。然而萧炎只是冷笑一声，屈指一弹，那融合了5种异火的火莲便直射向天庄庄主。随着叮的一声轻响，一道黑光在天庄庄主面前爆发，当下便是化作了一面巨大的镜面。巨镜旋转间，那道5色火莲已经抵达。然而仅一刹那，
那巨大的黑色镜面便瞬间爆裂成无数碎片，爆炸所释放的巨大破坏力轻易将周围千里山脉夷为了平地，整个区域千里之内已变得满目疮痍。火莲的惊人破坏力让天庄的6人目瞪口呆，他们难以置信，那原本仅有指甲大小的火莲，怎会拥有如此恐怖的威力？那一击的力量竟堪比5品至尊的全力一击。然而看到火莲的威力，那悬浮于空中的萧炎却略显失望地摇了摇头，因为那火莲虽然只有5种异火融合，但以萧炎目前6星斗帝的实力，即使只融合3种异火，也足以毁灭大半个斗气大陆。但在这大千世界，其破坏范围仅限于千里之内，这自然令萧炎感到失望。随即他望向包括天庄庄主在内的6位至尊强者，冷笑道：“想要比拼强者的数量吗？”只见他翻转左手，五指上也是显现出了与右手不同的5种异火，双手猛地一拍，那10种异火顿时消散，紧接着一道道光影从他体内飞射而出，整整22道身影，此时全部单膝跪在萧炎面前。怎么回事？竟然全是至尊！见到这一幕后，天庄众人顿时惊呼出声，因为这些跪伏的光影中，最弱的都拥有至尊级别的气息，最强的甚至堪比4品至尊。这些光影正是22道臣服于萧炎的异火。自从晋升斗帝并在中州战胜魂天帝后，萧炎隐居修炼，在这期间他花费了近10年时间，才终于将所有异火的灵智提升到了人类水平，且每一朵异火的实力都堪比当年的驼舍古帝。阁下，刚才是我们冲动了，望您不要计较。此时的天庄庄主变得极为客气起来，我初来乍到大千世界，我是初来。萧炎话音未落，便意识到自己似乎泄露了什么，急忙想要更正，但还未来得及完全表达，就被天庄庄主的话打断了。什么？你并非大千世界之人？难道是来自下位面的天才？惊呼之声顿时从天庄庄主口中呼啸而出，随即他脸上的惊讶瞬间转为了微笑，因为大千世界的强者都明白，能从下位面突破重重障碍到达大千世界的，无一不是天选之子。因此在大千世界的某些势力中掀起了一股风，即发现任何一位来自下位面的强者，这些势力便会立刻前去奉承，并尽力拉拢到自己旗下，倾尽全力培养。阁下刚从下位面而来，对大千世界的种种尚未了解，不如来我天庄一聚，天庄的大门随时向您敞开。萧炎闻言冷笑一声，你想拉拢我？就在此时，突然一道苍老的声音响彻天地，呵呵，天庄还真是不要脸啊！紧接着一股恐怖的气息开始弥漫而出，令得天庄庄主的脸色也在这一刻变得凝重，低声喃喃道：“刘北道，来得真快。”旋即只见刘天荒身后的空间泛起涟漪，一道苍老的身影从虚空中缓缓浮现而出。祖爷爷，您终于来了！刘天荒看到那位白衣老人后，顿时满脸欢喜，然后迅速跑到了他的身边。若非我感应到这里有高级至尊的战斗波动，急忙赶来，你现在可能已经死了。白衣老人对着刘天荒斥责道，随即转头看向不远处的庄主说：“你们天庄太过分了吧？不过一件绝品灵器，竟然想要杀害我6玄门的后裔！”闻言，天庄庄主冷喝道：“是你那不成器的孙子抢夺我天庄的宝贝，我们不过是要回本来的东西而已。”话音落下，只见他向身边的5大至尊挥了挥手，旋即几人手中的印诀变化，瞬间便施展出了一道融合阵法。庄主和门主，快住手！然而就在一场战斗即将爆发之时，突然一道呼啸之声响起，紧接着一紫衣身影瞬间出现在了众人视野中。这是一位穿着紫色衣袍的美妇，其实力竟达到了6品至尊的层次。呵呵，北道啊，这么大年纪了还这么冲动。旋即又一道朗朗笑声响起，不远处空间扭曲，形成了一道100丈大的空间通道，2道身影从中走出，是一位实力不逊于神魄境的黑山青年和一位黑衣老人。在萧炎感知中，这位黑衣老人的实力几乎达到了7品至尊。西道城是洛神族的边防重地，你们这是要打算毁了这座城吗？而且还当着外人面前。伴随着冷哼声响起，只见又一个红衣身影破空而来，一身气息也是直追刘北道。见到打不起来后，那白衣老人便转过身来，对着萧炎拱手道：“这位从下位面而来的朋友，刚才的事情真是多谢了。6玄门欠你一个人情，将来有什么需要，只要是6玄门能办到的，我们都会尽力帮忙。”闻言，萧炎笑了笑，待会儿确实有事想请教前辈。萧炎看着面前的白衣老人，对方的话让他颇有好感。眼下这个6玄门的刘北道，似乎是洛神族当年的一位征战长老，但既然是洛神族的人，那么就应该值得信赖，毕竟之前帮助过他的洛天神，据萧炎了解，就是来自于这个所谓的洛神族，而且看样子地位不低，因此他选择了向6玄门示好。与此同时，天庄之人见到这一幕后，当下便是冷哼一声，旋即身形悄然融入了虚空中消失而去。下位面真是人才济济啊，6品至尊，这在高级位面中也是极为罕见的天赋。天庄人群散去后，不远处先前赶来缓和气氛的白衣老人转身向着萧炎微笑道，一旁紫衣女子也是连忙补充，每年都有成千上万人从下位面突破降临洛神大域，但能在你这样的年纪达到如此境界的，这100年来恐怕找不出几个。晚辈刚到此地，对这大千世界尚未熟悉，还望各位前辈多多指教。萧炎向着众人拱了拱手道，前辈就免了，这大千世界同样是以强者为尊，而且一次性带着几10位至尊强者来的，我还是第一次见，若你动手，恐怕在场无人是你的对手。半空中的红衣男子不禁赞叹道，
他们是我的火灵，并非人类。萧炎听后淡笑一声，袖袍轻挥，那22位至尊瞬间便化作22朵不同颜色的火焰，温顺地围绕在萧炎周身。随着这些火焰的出现，周围温度也是急剧升高。此刻的萧炎宛如万火之王一般，呵呵，好强的火焰，看来是亿万炎焰榜上的。白衣老人见状，轻抚胡须笑道。此时红衣男子的目光定格在一朵深黄色火焰上，惊讶道：“这火焰我认得，玄黄炎，位列亿万炎焰榜第4673名。这是海心焰，排名第4100名；陨落星炎排名3880，三千炎焰火排名第3451，金地焚天炎排名第763，净莲妖火排名第439，虚无吞炎排名第334。不错的火焰。”红衣男子辨认出萧炎身上的火焰后，赞许的点了点头。前辈，亿万炎焰榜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啊？听着红衣男子逐渐将自己身上的异火都认了出来，萧炎脸庞之上已是布满了惊骇之色。